身为一个全台走透透、深入体验在地客庄文化的背包客，今天我来到这座为了传承崇文精神，由客家先民所建造，主祀韩愈韩文公的庙宇。这里就是昌黎祠，是台湾少有祭拜唐宋八大家之首韩愈的庙宇，距今已经有200年的历史了。早期我们客家祖先迁移来台湾时，为了怀念其恩德，所以建造了这个昌黎祠来纪念他。由此就可以看得出我们客家祖先对于我们后代子弟读书的重视了。徐老师，韩文公对于我们客家人的影响是什么？文公先师啊，以前他是宪宗皇帝啊身边的大臣啊。因为在元和14年的时候啊，为了这个宪宗皇帝啊迎国古的事情而得罪了宪宗皇帝，所以被贬到潮州当刺史。短短的8个月，他做了3件大事。第一件大事就是很有名的祭鳄鱼问哈，除鳄鱼。第二件呢、就是解放奴婢了哈。第三件就是办教育哈，所以我们客家的老祖先呢、很感念这韩文公的德泽哈，然后要来台湾的时候，他想我后代子孙啊不能忘记韩文公哎要德泽哈，所以呢，就在我们内埔这个地方天后宫啊，在这里哈就设了全国唯一主祀韩文公哎，来怀念他的恩德。对，我们的老祖先也想说。请这韩文公先生来这里坐镇的话，我们后代的子孙啊会读书了哈，愿意读书啊，以后出头天啊。那影响我们最大的就是我们客家人很多啊，当老师的啦，当警察的啦，还有当公务人员的、考试的哈，就是受这个韩文公先生的影响。这个都是准考证哎，对不对？这个文公先生的肩膀。就是很多的学生啊，从那个国中考高中啊，还有高中考大学啊，考研究所、考硕士，甚至国家的考试，他们都引印这个准考证，准考证，然后钉子上去，来祈求文公先生保佑他金榜题名。客家人崇尚读书，除了自己用功苦读，也会来昌黎祠祈求学业顺利、金榜题名。下次来到内埔，别忘了到昌黎祠走走，向韩文公许愿祈福。